A 图跟 B 图，嗯，白色的这个是 B 图，那，啊，如果有乳液就擦一下乳液了。老师，你今天没带，啊？今天没带，嗯，他不会这样碰你，不会，不会，那这样子，不会。A 这个是 B 图，这个是 A 图，嗯 ，A 图，然后两个，因为它现在是软的，嗯，如果你不把 A 图跟 B 图混在一起，它就不会变硬。但是你把 A 图跟 B 图混在一起，它就会变硬。但是这样不行，你看哦，蓝色在这一面，白色在另外一面，这样没有充分的混合，所以一定要放在手掌心，揉压揉，再卷回来。你看哦，白色，对不对？好，那你再揉一下，再压。你看蓝色的，可是你再把它卷起来。还是有白色的，所以你要一直做这个动作，压卷压卷，那它倒没有白色的，啊，那如果你擦一点乳液的话，它就不会粘在你的手上，啊，那今天它会比较固定，哎，那我今天乳液没带到，啊，所以就这样子你要重复做这个动作，啊，那以前因为今天这个，这个模具它很小，那如果比较大的时候你可能就用两只手去揉，那揉的时候，我通常说要揉99下、100下、100下，我都说这样，因为这样子就会有充分的融合。那是看到，哦，它还有微微的白色，嗯，啊，有一点点。只要你看得到有白色的点点或者是纹路，那就不行，你就继续做这样子。要整个搓开来，要弹。对对对，因为你这样子 不准，你要来拨开。然后看，嗯，差不多了，可是只有这一面不够，你还要看另外一面，卷起来你才看得到背面嘛。是的，好，那所以就要重复这个动作，差不多了，已经 不太有白色的点点跟那个纹路了，就差不多了。嗯，谢谢啊。好，那好了之后呢，这里就它直接放在这个模子上面。这个底座，它放上去之后就是稍微的压一下，它基本上就是金钻土，你就是拍它就会变亮。你看它现在这里有纹路，但我如果多拍几下，它就不见了，看到？它就会越来越不清楚，你多拍它就越不清楚，然后就越来越光滑。但这个模具很小，所以你要慢慢的推，慢慢的把那个土推出去，慢慢的推。推出去，那你如果要一次它推出去，那就是圆了一坨，那个花的底座的形状就看不清楚，也可以哈，只是说就浪费了它的那个花的那个底座的那个模具的那个形状。那它比较小一点点，我们可以用牙签稍微缩一下，这个牙签整一下，因为它跑出去了，跑出去我们就把它推回来。留指甲的话比较容易抠到，就是要慢慢的、慢慢的推，啊，因为它很小，其实也还 OK 啊。那这里这个是粘钻笔，粘钻笔就是那个免用涂滴粘土，就是这样一涂。那它免用涂滴粘土，那它如果就是不够粘的时候，你就把它拿起来揉一揉，然后就把它放回去。他只是把一坨那个免用涂滴粘土把它放在这个上面，牙签上面，然后前面给它抓转一下，让它尖尖的比较好粘那个转起来，只差这样子而已。然后这个转有大有小，嗯，那我们要从大的开始，大的就是把它放在正中间，我们就这样子粘一下，然后放上来，放在正中间，那不要一次压下去，你要稍微拿起来看一下，它有没有正中间？它没有，偏一点点，对吧？偏右边一点点，那可以把它拨下来，你就可以把它拨下来，这再拍，对吧？有，那个就比较不明显了，好，然后再把这一颗再放上来，再一次。
塌下来只偏一往这边下面一点点，那我在压的时候，我可以让它稍微往上那个力量，然后推上去，往上推一点点上去，这样子。这就是慢慢的推那个力量哈、这个的话可以把它牙签剪，因为它尖的比较不好施力，那我把它剪平的，它是一个平。我就直接这样子从正中间这样压下去，压一下，这个力量要从正中间，它要刚好是在那个、那个边缘边，就是有没有笔，一直笔借我，有没有笔，这里有，这里有，基本上就是那个转它本身哈、是这样子，好，那我们的图就要到这里，就是要这样盖住，就只有钻跑出来，那个面跑出来。那如果你是弄这样，如果这个钻是这样的，钻是这样的，对不对？如果你图纸到这里，这里跑出来，第一个不牢固，第二个不好看。它现在可能有固定住，可是你可能一撞到，因为它凸出来，你撞到它就掉了。好，所以就是基本上就是要刚好是在这个它的最高点，刚好有一个幅度。啊，你要你不是只有看这样子，你要每一面都要检查，像这一面有没有，它还比较浮，有没有比较浮，你就要再把它推一下，推一下，你就会下去。就那个亮亮的没看到了。好，那整个是就每一个面你都要检查，都要检查一下。那差不多的时候，你就可以把这个小的。再拿起来，然后一颗一颗放上来。那放的时候哈，不要一次全部压下去，就稍微摆一下，把那个位置稍微调好，摆一下。因为你不一定能够距离不一定算得刚刚好，那我们就差不多就好。因为你差一点点，你还可以把它剥下来。好，就差不多这样子。然后差不多的时候，你再一颗一颗的把它往下压。然后你注意看到这个图，它是这个刚好是有一个幅度的地方。这个图，因为我们这个面很小。它刚好是这样子，有一点点幅度，对不对？它是这样子。那我们现在要做的这个小钻，它刚好是在这个地方，斜角，斜角。所以你的力量要这样下来，不可以这样子，不可以由它的侧边，你要由钻的正面，由钻的正面下来，这样它的土才会是直的下去。如果你从它的侧边的话，因为你看哦，因为这个土它是稍微有一点点斜度。所以你在拿的时候，你就是要稍微要斜一点点，因为它是有幅度嘛，这个幅度嘛，所以你这个力量就是要有一点点角度这样下去，不可以这样子直的垂直的。你这个跟那个这个大钻是垂直的，可是跟这个小钻它并没有垂直，它就是有一点。你看我的那个施力点，我一直在转变，好，就是它要慢慢的。这样子它才会就是不会跑半边，因为如果今天我这个力量我直接就是说譬如我偏很多，我这样子就不是它的正面，我就有一点斜的角度，像它会往那边跑，那个力量就不对，它就会往别的地方跑。所以就是你在做的时候就是要贴压这个转的时候要稍微注意一下那个施力点的那个方向，那你就要慢慢不要一次压到底，慢慢的压，慢慢的压，让它进去。那这个还符合。对，所以要看，你要每一个角度都要看，这样子要看，你看这边，然后看一下每一个角度都要拿起来看，每一个方向，不能只看单边。你看，这样子漂亮，就全部都要检查一下。越小的话也看不清楚。
后基本上就是你放着这样子大概一个半小时左右，它就已经慢慢的在会变硬了，嗯，但是它还是压得下去了，只是说就是你不能再挑，不能再把它挖出来，挖出来的话它可能就很难再去成型。它基本上像这样，这目前这样子我们都还可以把它挖出来，你觉得位置不对的话你用尖一点的东西把它挖出来，然后再把它稍微拍一下，因为它面积小，你今天做的如果面积很大的时候你觉得这颗下去位置不对，你把它用牙签像老师那个挑出来，那个面积那么大就可以了。我这里的话基本上就是它整个都是用金钻涂，那我做了，我做的时候我就是可能有位置的问题，因为又大颗的水晶，那我在算的那个角度可能会差一点点，就是没有算准的话，你看这一颗有没有硬塞进来，这一颗它这边就缝隙比较大，对啊，就会有这个问题。那像这个我就是把这个再稍微挑一下，然后再把它挤进来，那变成你挑起来的时候可能那个地方就会有一个洞，那个洞你就要用手再拍拍拍拍拍拍拍，让它那个不明显，那你就把它放进去这样子，所以就是玩一下，就是好玩，好玩。